水仙花儿开，柳枝间那芍药牡丹全已开，房儿一对一又配。鸟吃不要吃，好酒就到杏花村。哎小放牛唱完开始就要讲故事了、嗯、啊没有啊，今天啊这么可以马上就进入故事的这个动点境界当中哦，您是对前面还是要一些脑筋急转弯啊、哦、急转弯啊，对对，来来您说这个是急转弯是说什么、哎、有三只苍蝇啊，苍蝇那种金苍蝇有没有，哦那个好、哦、那个哎呦那个好，那一只1000块啊，不是那一只啦，就是那种大头苍蝇有没有啊、哦哦？嗯，还有专门吃米田共的那种、哎，那就不值钱了。就是、哪里有金的可以抓吗？有一天呢、啊哎，你说的是大头苍蝇，有三只，三只、哎，那三只有不同的名字，哦、还有名字、啊哎，哇，那这还蛮有社会系统的。对对对，老大叫做洗衣，啊、洗衣服的洗衣、啊哎，洗衣、哦，老二叫洗裤。因为这名字还真怪，洗裤子，对对对，洗裤。老三叫洗袜啊，袜子的袜，袜子的袜。哦，三只苍蝇在一起。对对对，然后有一天他们就飞啊飞啊、哦，飞出去要去找一些米田共来、哦、回家吃，找一些粪来吃，要奋发图强、哎。飞飞呢？哎，想一想，不对啊，家里还有一些啊。哦，还有一坨。对啊，要顾着啊。哦没有顾的话，万一被人家吃掉怎么办呢？哎呀，那怎么办？那就他们就羊天配猜拳猜一猜，就派谁回去？老三啊，洗袜就回去了啊啊，飞回、啊、飞回去把它顾好。他们两只再去找、啊，就剩老大跟老二，洗衣跟洗裤了、哎、啊出去找找找，哎飞飞飞，在这个草丛里面，哎呦找到了这个粪便，新鲜的哇、哦，新鲜的，就他们两只就合力把它搬回家哦，搬回家抬回家，哎搬到家哎。发觉这个家里的这个粪便不见了啊，就被吃掉了。哎哎呀，你想会是谁吃掉的？那还用讲吗？哎呀，洗袜吃掉了。啊、哦、啊、哦，你吃粪便的、啊？搞了半天，名字洗袜，洗袜的假设。哇，这是就是洗袜的。哎哎、开始讲故事了，来来来，这个轮到我了，是吧？是是，哎，是这样子啊，这个我这个外国人脑筋也真好，哦、就有几个外国人像问一个怎么讲，一个身高的机器很高，哎，哦，现在台湾人很流行高空弹跳，哦，假如我们开一个车子，弄一点安全设备到乡下去、嗯，一定很新鲜的，可以赚到不少台湾人的钱，啊、哎哦、，yes， 三个外国人就来了，哇，开到乡下，真的在那边一摆，哐铃铃铃，哐铃一敲，不得了了，嗯，随便放点音乐啊，噔哒噔。哦、大家都把这些的冲上，大家看，哎呦，那我那个停停的屌了，屌呀呀呀，啊，一直叫啊，一直叫，哇，下面人越来越多，生意脑筋还真好，哎、哇，好多人排队，我要交钱，我要交钱，来，哎，轮到我上去，呼，升上去，走了走了走了，这个几个真卡阿伯啊，哦，穿一个那个宽宽大大的四角内裤那种，哦，看他真卡嘿，七分裤那种，顶管我穿一个背心，阿姐写的冲上，哇，那家伙胜。啊个啊个落来，个袂个个断断去啊呢！哎呦，哎、欸，这真好耍，这啊阿伯跟着就后面排队啊，他也要玩了，哎、哦欸，他也要玩了，试试看，心脏受得了吗？正看排队排到那外国人一看到、嗯、下面一位，一看，哦，这位老先生，你今年几岁啊？啊，这个年龄这个太大是不可以跳的，你给他管，下面年纪大。你别卡在那走路，还是抬挂水浪，你知影未？你是都冇什么话，你知？白话用嘞，七头物件你是甲做动。是啊，我七十几岁嘛，是根本就冇话用嘞。有钱吼，有钱我都会使对无？你讲啊，就中国人说花钱的是大爷，是是是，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。OK OK， 那麻烦一下，把他全身绑起来以后，上面全身绑起来。我跟你讲，我要请问少年呐，把几个绑到这个竹槐。哎，对对啊。把卡的好啊。哎呀，我喜欢倒吊下来了，吊呀。好好好、啊、，OK， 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请把它绑起来，来送上去，送上去，哦，就上去了。那独家那亮起来不得了，嗯，居民都跑出来看，哎，干嘛呀？那隔壁阿伯在跳嘞，给你看，哇，下面都围满了人看，哎，二三十层楼，一上去以后，到上面去啊，嗯，因为高空嘛，一点声音杂音都没有，只能听到风的声音。阿伯已经绑好了，另外一个人把那铁门一开，嗯。门一开就要往下跳嘛，嗯，大家下面在等，哎呀，不要被跳了，哎，奇怪，那家姑要不要跳了？哎，下面很多人在看，哎，
阿伯喜欢你什么事情？那也没得跳。哎、欸，大家看了看，哎、欸，奇怪，那好听的落雨。哎呦，够咸的呢！靠！徛伫顶边放尿啊！阿伯也惊着已经放尿，紧甲放来，唔放试看卖，恁别较早太人你是。这个笑话，哦，恶人无大都晓得，是啊，我想要来试看卖咧。嗯，嘿，好啊，这边安怎？哎，这个歌曲要怎么唱啊？哎，这个是乡下。真卡阿伯啊，嗯，真卡阿伯啊，有看水牛无？啊，这个这样好了，这乡村里的歌啊，我们唱首标准的乡村歌曲好不好？对呀，追卡狗牛，天水牛的歌嘛，来来来来，追卡狗牛，谢谢。爸爸来扛水牛，经过的田岸边，闻到什么，目头对阮笑到嘴吃吃吃吃吃吃，做一个农家女儿，每日打水车。有只见那芍药牡丹卷一开，爸妈一得儿一哟嘿，你要吃，我要吃，好久久的杏花村。本周又到了说笑话时间，是是，二话不说，先来一个急转弯。急转弯，我先来啊。好吧，那我就听听看，放马过来吧。这个联考场上，哎，最悲哀的一件事是什么？最悲哀啊，嗯，他当然是准考证没带嘛。啊，我还交通塞车呢，哪有那么简单？错，这个书本没带。错啊，哪有这么容易的？是啊，没，这个看书看过头。父母亲没有陪他去，啊啊，嗯，一个人也很多人自己考，很孤单啊。错啊，这你都想不出来。这个考场上最悲哀的事就是在偷看的时候脖子转不回来了。你真是惨呐，去老掉。那还有一个，哎，我这边有，你要考我了。有有有。好好，您的急转弯是这个老张啊，老张啊，你姓张嘛对？老张啊。他这个一直都是靠女人吃饭，但是呢，奇怪，还洋洋得意啊，还洋洋得意，受人尊敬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形？老张，老张风流倜傥，嗯，啊，你风流倜傥吗？错，老张很帅，也错，错，靠女人吃饭，大家还很尊敬他。哎，老张他还洋洋得意，老张是很善良的一个妈妈桑。妈妈酒店里也有男的妈妈桑啊，有吗？哎，他靠女人，可是他们很多人很尊敬他哦。哎，对，是也错。你标准答案是什么？因为他是妇产科医生。啊啊啊！有没有道理？啊，是我完成一些疑难杂症的探讨是。来，开始讲故事。开始讲故事。哎，今天故事也蛮有意思。哦，说这个星云法师啊。哎呦。啊，阿弥陀佛！有一天到外县市去啊，他的司机带着他单独一个人啊，去这个演讲完毕以后，开始要回到高雄。嗯，这一路上啊，开车子开的两个人，极静的这个之下环境，一个注意开车，一个在后面这个啊，这个调养他的这个啊，这个怎么讲？这个身心啊，哎，正在那慢慢的默观想的时候，哎呀，但是这个一路上太安静了啊，这个星云法师也有活泼的一面。哎呀，老张，这个车子啊。能不能让我开一下？啊，星云法师想开车啊，我开一下很有意思的。是啊，这个是硬讲这个代志，你这后边你好的，你闭目养神讲。不行不行，我没有开过自动排档的。
啊，这怎么好意思？真的你要这样吗？是我愿意的。啊，既然这样，好好好。嗯，在路边高速公路路边停下。哎呦，啊，那你要开啊？好，司机就下来，哎，砰，哎，两个换了一下位置。哈哈，是是。哎呀，我没有开过这种车子。哎，自己走起来了。嗯，这个是，加油就好了。越开越过瘾。哦，不到五分钟就开顺了。哦，撸出去撸进。哦，终于。没有看到的码表已经超过速，超速了。哎呀，唰过去一下，交通警察看到，哔哔哔，超速啊！哎，唰一下被拦下。哎呀，糟糕，警察拦下来了，唰路边停下。啊，那这警车啊，上面坐了两个人，巡佐都是坐驾驶啊。对对对。哎，旁边的反而是一般的干员、警员。哦，啊，因为警员跑上跑下，有什么状况再来跟巡佐报告。是是是。要开罚单或什么？嗯嗯嗯。该快慢呢？该亏几多多啊？超速。嗯。啊，那旁边警员下来，巡佐坐车跑去。哎，麻烦看一下见这个证件，一看，哎呀，一看就认出来了，是鼎鼎大名的信源法师。啊，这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，看，等一下，再跑回去。哎，巡佐，糟了，这他啊，哪个开单是哪？那个招灯哎，上面逮几个？这次可大了的，是，这很大哎，这上两个人呢，两个人，因为他看到旁边还坐一个人嘛。哎呦，窗户摇下来是星云法师，哎，只看到那边一个影子嘛。啊，这是很大的，报告长官，什么大？大人物啊？是啊，加多呢。哦，是，难道是宋楚瑜先生？哇，很大哦，还可能还不止啊。啊呢？难道是我们连副总统啊？嗯，可能还要大，很大啊！这那是多大？难道是我们李总统先生？嗯，可能还要大哈？到底是多大嘛？你就直接讲啊！这我也不知道啊，因为你想，你星云法师还是他的司机，旁边坐的不晓得是谁，一定很大。啊，连星云法师都帮他开车了是？也问讲到星云法师，哎呦，啊，那到底他旁边是谁啊？就是老长啊。哎，那这个今天要唱什么歌曲呢？这个我这个很难选。小罗啊，你看这今天要唱什么歌曲？今天呢，这个因为在高速公路这个超速嘛，有时候碰到警员呢，这个情形啊，算是非常巧合的事情啊。巧合？哎。那我知道，那就巧合吧。哎，我们就来唱巧合，来巧合。世上的人爱这样多，你却碰到我。过去我没有见过你，你没见过我，这样的机会不太多。只能算巧合，凑巧相遇在一起，相聚是一刻。我看你，你看我，相对默默无话说。偶然间这一刻，转眼就流过。是否还能再见面？谁都不敢说，以后我会见到你，你已忘掉我。三月里来，爱桃花儿红，喜花儿白，水仙花儿开，又只见那芍药牡丹却一开，爸妈一儿一哟嘿，你要吃，我要吃，好久就到西。说故事时间之前呢，是先来个脑筋急转弯。哎，今天是要你先考我还是我先考你？我先，还有这个声音，我先考你。请问你这个神父这一生最遗憾的一件事是什么？这个不能结婚嘛？
啊，不能就错啊，那那么简单还能当错啊？哎，急转弯哪有这么容易？那这个是这个不这这一辈子住在教堂，不能到繁华都市去，错。嗯，言行比较拘束，拘束错。哎，你连答三个都答错，不能行成人礼。哎，不，啊，错错啊！哎呀，答四个都答错。我告诉你，标准答案是这样。哎，这个神父这一生最遗憾的一件事呢，就是不能举行自己的丧礼。是这样吗？不能为自己做告别式。哦，哎呦，这是这像话吗？轮到你了是吧。哎，你考我，我也要考考你。哎，好好。这个有一天呢，哎，这个小明、小华相约一起到了这个厕所，结果呢，哎哎，在厕所里面哭了，两个人都哭了，为什么？这个你要想，一定是里面的这个臭气熏天呢，眼睛受不了。是啊啊，错啊，在厕所里哦，这个厕所里很脏乱，正好轮到他们要去打扫那个公共区域啊，他们不愿意去打扫，哎，哇，这打扫起来很累啊，错，在里面上厕所的时候，钱摆在那边，再回去找，糟了，被人家拿走了啊，小明小王很小，怎么有钱呢？错，我告诉你答案，好好好，因为被王妈妈打嘛。为什么被王妈妈打呢？王妈妈在洗澡，小明、小华在偷看。我的靠！什么玩意？这个童年啊，他搬来这个答案里了。来了，言归正传。是是。今天这个暖身以后开始讲故事。哎，说在也这个有一个不错、气氛很好的这个啊这个餐厅，高级餐厅，高级餐厅。嗯啊，有一个人去吃这个餐吃餐。吃了吃了，一不小心，哐当！哎呦，调羹掉到地下。哇！哎，他说：“哎哎 ，waiter， 麻烦一下。”那个 waiter 在啊，先生，什么事情？好啊，抱歉，我的调羹掉。啊，可以可以。这个 waiter 就啊，对，我给您换一根。说了，手就从口袋里掏出一个新的汤匙来。啊，来，先生，这个给您用，这个干净。汤匙放在口袋里面。哎、就是他说：“哎，你怎么会把这个汤匙放在口袋里？”嗯嗯。啊，先生是这样子，我们这个餐厅呢，根据的这个时间以及经济这个时间的这个管理啊，他们这个顾问公司啊，来帮我们这个规划以后评估过了，哎，就发现呢，我们这个餐厅啊，这个分秒也是必争的。哦，像客人呢，平均是这样，这个有数据证明，30%的客人呢，经常会把这个调羹啊、叉子掉到地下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万一你们通知我们，我们跑到厨房再去拿。这一趟路程来来去去，再给您换上一根的时候，这总共要浪费3分钟的时间，啊，这是这个管理公司啊，为我们节约时间，像定出来的。哎呦，你们这个餐厅不错，是是是，哎，那真是啊，也很新奇，我第一次听到，哎，这是，所以摆在口袋里，马上就可以给我们换，不错不错，很创新创新。嗯，那这先生看了看，就很好奇，这个一看，往这个人的裤裆的拉链去看，哎，怎么旁边？掉了一根白色的绳子。哎呦，哎，那请问你们每个服务生好像，我刚刚发现这是什么原因啊？怎么这个拉链这边都掉一个的？啊，先生也是这样子的，这也是我们这个时间管理顾问公司给我们定的。因为我们呢，虽然服务客人，我们自己也有要方便的时候，所以帮我们为我们这个做了一个调查的结果是这样：我们到了厨房去自己小完了便，啊，回来还洗个手，才能注意到公共卫生。再来我们服务的餐桌旁边的时候，又是浪费了3分钟时间。哇，那怎么办呢？啊，所以呢，那你们这个白绳子上，所以我们上厕所是什么含义啊？我们上厕所的时候，我们也要节约时间啊，洗手时间都要节省。这白色绳子一拉，它就拴在拉链上，一拉开以后，扑通就啊哦，它就不用动手去把它掏出来。哦，就不用直接触碰到，不然到时候又要洗手，这就是要节省3分钟时间。那客人说：“哎呦，这个，哎呀，这个顾问公司真是设想的真周到。”哦，但是我想请问您，那这个一拉下来就掉出来了，那怎么放回去呢？啊，这先生，我是不知道别人怎么处理，像我呢，就是用调羹这个汤匙再把它装起来放回去。啊，那你刚刚拿给我的调羹，哎呀，哇，羞汗啊，好可怜，这关顾问公司啊，哪里有节省成这样子的啊？对啊，这对不对？这太离谱了吧？是啊，你的员工都不让他上厕所，还不能动，这三分钟算什么嘛？这个故事要唱什么歌比较好？哎，这个，我看跟鸟有关系，青春小鸟，你会唱这个歌吗？青春舞曲啊，
他这歌是青春舞曲啊，你看看都被这鸟弄得真是昏头转向，那就是这首歌了。来来来来来。太阳下山，明早雨就爬上来，花儿谢了，明年还是一样的开。美丽小鸟一去无影踪，我的青春小鸟一样不回来，我的青春小鸟一样不回来。别的那样哟，别的那样哟，我的青春小鸟一样不回来。